大家好，我是皮克，您国际桌球赛事好朋友。本赛事为2023国际桌球杯四岁组男单个人赛。在我们画面左手边是代表宏源俱乐部参战的黄智仁选手 ，A.K.A. 中部柳成明；而在我们画面右手边是代表 Total Swiss 参战的林敬宏国手 ，A.K.A. 师大男神。我们来简单介绍一下双方的战绩。黄智仁选手曾经在2023全国地方议会议长杯桌球赛男单及混双的部分拿下双料冠军，而林敬宏选手曾经在2023国际桌球杯四岁组团体赛拿下亚军的殊荣。另外，在1999及2001年曾当选过成人国手。好的，废话不多说，本片为一分钟点将录，让我们继续看下去。时间小就过去了，又告别公再会了，一分钟点加入，咱们下期见，拜拜。